科学家一再提醒大家，你的打呼长期以来不去在乎，那么你长期会导致血氧浓度降低，进而引发心血管疾病、中风，甚至猝死。已经研究发现，打呼患者的心因性的猝死风险增加，特别是当氧饱和度降至 78% 以下时更危险。研究发现，睡眠打呼患者的心脏猝死发生率是健康人的 2.6 倍，且多数发生在夜间或清晨。昨天我阅读 JAMA 国际期刊，研究显示，相对于你夜间打呼而忽然惊醒，其实是你的打呼长期中断了你个人的呼吸，使得你的身体血液中的氧气不足，这些才是打呼的人因心血管疾病而死亡的主要因子。睡眠打呼与心血管疾病之间的几个关联，我整理如下：一、睡眠打呼和心血管疾病研究发现，16%至33%的睡眠打呼的人会同时出现冠心病，而睡眠打呼的人出现冠心病的概率要比普通人高出3倍。打呼的患者可能因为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，在睡觉时容易缺氧而引发交感神经兴奋，让血压无法降下来，进一步影响到血液中的凝血功能，进而引起心血管疾病，如心律不整引发心脏猝死、代谢症候群、冠状动脉疾病和脑血管疾病。二、睡眠打呼和高血压。研究发现，经常打呼的人出现高血压的概率要比普通人高3至4倍。打呼的人在睡眠状态下，血压会发生异常的变化，尤其是在打呼时呼吸中止，这时身体内严重缺氧，体内的碳酸含量不断累积，间接导致交感神经兴奋，从而使血压急剧上升。相关数据显示，每年约有30万人因心脏骤停而死亡，其中约有一半是在睡眠中或醒来时发生的。据估计，有睡眠呼吸暂停症的人占了心脏骤停死亡者的 10% 至 15%。心脏猝死是指在症状发作后1小时内发生的意外死亡，而心脏猝死的最常见原因是心脏骤停，即心脏突然停止跳动。白话文就是你睡觉到一半就会猝死，其实你必须在乎你的打呼。心脏猝死常常发生在你打呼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有听到有很多人在清晨在家就猝死？其实这群人很大的比例都会在睡觉中一直长期反复的打呼，因为在睡觉中严重缺，引发了心室颤动的心律不整，导致心脏骤停，而生命总是停在。你有没有在乎你的打呼？而你的打呼又有没有在做有效的治疗呢？